宜兰五结乡在下午的时候发生一起公车冲撞民宅车祸，有一部客运是突然失控，撞击到路边的铁皮民宅，造成车上包含司机共五个人受伤送医。车祸现场可以看见大客车撞击铁皮屋之后，前挡风玻璃全碎，现场相当凌乱。事发当时，车上是有四名乘客，加上司机共五个人都受到轻伤，送医之后已经自行出院。游览车是出动了两台吊车吊离，驾驶工程是因为一时晃神打盹才导致意外发生。客运业者指出，这名驾驶昨天晚间7:40下班，今天是上午的5:45上班，强调没有超时，正常轮班，警方会进一步的来调查厘清。